没多大，我以为这个有1斤，所以说我一直记着它的。这个鳝鱼你把它抠开之后，它也需要换气。那这是个鳝鱼，是。哎，摸到了，摸到了，头尾巴在这里。这个你要2个一起，哦，2个一起了，2个洞一起。尾巴在我这边，我摸到了。哎，你别打它，让它窜。这快，这个上。